大家好，欢迎来到麦斯家啊！今天咱们一块儿来跟大家分享三款这个产品啊，这个是曼奇家的，或者叫 KT 家的啊。他们家原来是做这个祖国版手办的啊，后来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就这个杀到这个复刻版的这个市场了啊，也就是所谓的翻模啊。首先说呢，他们家的产品呢不推荐购买，为什么呢？因为本人认为呢，没有什么优点啊，但是缺点倒是一大堆啊。一会儿咱们来一条一条来简单说说啊，给大家避避雷吧。啊，当然如果您手里的那一款比较满意呢，这个咱们也没必要互怼啊，因为就是说，只能说我手里的这几款啊，当然还有一款那个人造人十八号啊，就是那个他翻 CP2 那件的啊，这那个咱们就不说了啊，就拿这三款 CS 的这三款，咱们来说一说它的问题在哪。就是有可能您手里的没有问题啊，但是我这手里的反正每款呢都是有类似的问题啊。那么咱们来一个一个看看它的问题在哪啊。首先说问题之前呢，咱们先说他们家的这个东西那个优点有没有，有啊，唯一的优点就是便宜啊。我这三款买的呢啊，这个小悟饭是399啊，克林呢也是399我记得啊，这个比克是499啊，他们家的唯一的这个好处就是便宜，但问题就在于，这个用这个低价政策攒了一些客户之后呢，这个价格就往上提了，提价呢甚至比 TF 和猫总家的，还有就是其他一些专做这个祖国这个复刻的这些家的呢更贵了啊，所以这个就一下失去了他们家的最大的这个优势了啊。当然，咱们现在先别说他们家东西好与不好，咱们一个人看看啊，这个后面的比克比较大，咱就不拿它整体来说了。咱们首先说这个小午饭吧。首先说他们家的问题在哪儿呢？第一，就是说你做复刻嘛，对吧？你首先这膜得翻得好，对不对？他们家翻的这个膜很烂啊。举个例子，比如说这个小午饭的头发的这个分件啊，大家应该能看得清楚吧，在这里，对吧？你看这个翻的这个问题，就有点像祖国版的一个问题啊，就麻麻愣愣的啊，而且就是在这个表面呢非常不光滑，然后包括这种的这些问题都是很多的啊，然后还有像这些蹭漆的一些问题啊，比如说啊，应该从这个视频里可以看得出来啊，像这里，对吧？然后像这些合模线处理都非常不好，然后头上呢其实很多蹭漆啊，大家应该也能看得出来，就掉到我手上了。然后面雕方面呢，咱们来看一看啊，比如说这个是个蹭漆，然后眼睛呢其实都采用的是水贴，但是水贴它贴的非常假，就是说视频里可能看得不太清楚，但是就是说你拿到手里，我已经帮大家拿到手里了啊，我买过他们家四款产品都是一个问题，这个贴的呢特别假，就是很，反正你只要离近一点看就觉得它是浮在上面的啊。后边那两款也是一个毛病，包括人造人十八号也是这个毛病啊。然后像这种勾线呢也都特别粗糙啊。然后呢本体上也是咱们还拿着小午饭看吧，因为它比较小，比较得看啊。还是漆面问题啊，比如说像可能镜头里看的不太清啊，像比如说这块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些颗粒状物体，对吧？这是说明漆面处理的不是太好，包括比如说这块大家看得很清楚，然后它有很多蹭胶啊，比如一漆这些很多啊，处处可见啊，这真是都是祖国版的那些问题了啊。包括比如说这脚这块你可以看到啊，还有就是由于我刚才说的它膜翻的不好，像这些裤线什么的都是感觉非常肉啊。当然肉这个问题咱们可以从后面这比克这个胳膊咱们给它卸下，这是一个小件比较容易分享，就这个位置反正做的锐度是肯定是不够的啊，肉啊，但是如果是便宜的话那摆在那儿也还成吧，对吧？反正你也不仔细看，但是如果离近了看的话，如果要求稍微高一点的这个买这个复刻产品的兄弟们就不建议去购买这个他们家的产品啊。那么同时呢还有问题就是什么呢，通病啊，通病就比如说膜翻的不好，就比如这个地方就这种气泡孔特别的多，你看啊，这个位置啊，这个气泡孔特别的多，比如这个位置啊，然后还有的比如说像这个玻璃的这个分件这个特别脏啊，当然从视频里还是不太清楚，但是我已经帮大家这个踩雷了啊，就反正就跟大家说这块特别脏，
啊，然后就是说这些分件结合的也不是特别到位，有的还松动，然后地台是一个通病啊，地台是一个通病，然后还有一个通病就是透明件，比如说它这些打磨的，当然原模也没看过啊。你比如假设他如果说做飞船这种战损的话，那么咱们看看这个克林的这个透明件啊，大家可以看到，就这一块他是想做一个就是从黄到透明的渐变，但是他这个就感觉应该能看清楚，这都是粉末颗粒状，就感觉是这个卡粉了，就是跟卡粉这个感觉一样。还有就是比如说他这膜翻的不好呢，你比如说像这种分膜线啊，就很多地方都是有的，而且这个漆面是非常粗糙的啊。你比如像这种地方，像这些啊，比比皆是吧。啊，这个有的时候确实还不如祖国呢，还不如祖国版的。咱们再拿一个这个透明件看一下。你比如像这个漆面的这种粗糙程度，这个绝不是造型啊，这肯定就是膜翻的不好。因为你翻膜嘛，首先是膜得翻的好，然后之后就是上色嘛。还没到上色，膜翻的不好，你这些，你像比如说这个位置，对吧？这个位置这种膜线就非常多了，尤其是在人物身上什么的，你像这种卡粉，对吧？像这种就是处理的非常不好，这里边还有气泡，那透明件里有气泡，这个就不说了啊。然后漆面处理的也很次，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吧？这个再离近一点，对吧？合膜线上面的小颗粒，对吧？橘皮，然后分膜线。然后膜翻的不好，气泡，对吧？然后克林，比如说它有一个最重要的分件，就是这个大饼啊，这个起源展的这个大饼，离近一点可能可以看见，可能看不见啊。反正我已经帮大家看了啊，就是上面反正很粗糙啊，就白的地方一点都不干净，而且不太平啊。像这周边这些呢，就是看着就是反正有点这个廉价塑料的感觉啊，有点廉价塑料的感觉啊，稍微有点软度啊。然后。克林呢，咱们也拿这个主体来看一下啊，比如说他这个眼睛这块啊，这个水贴贴的非常不好，而且就是比如说像脸蛋上的这个，对吧？你这个应该是比如说这个 QC 的时候也应该给他稍微补补漆嘛，对吧？然后比如说衣服上的这些粗糙的地方，我给大家指一下啊，比如说这些褶皱，像这一块，这些都是比如这个颗粒，这些多了去了啊，然后这些合的地方不是特别好，那只能说明一个问题，就是他们家翻膜翻的不好啊，所以造成了这些问题。那比克呢，咱们这比较大，咱们就不拿了，咱们就拿比克的几个透明件咱们看看。比克的地台也有一堆气泡，非常糙，本体上有那毛病啊，眼贴然后漆面处理的不好。你比如咱们就拿他这个透明件，其实它是透明件涂的啊，首先第一，比如像这些乱七八糟的，对吧？麻麻愣愣的。然后比如说啊，这个漆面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些非常粗糙啊，真的是有点祖国版的意思，对吧？然后像这些线，这些颗粒，对不对？转着给大家看一下啊，非常粗糙啊，这个跟这个 TF 甚至跟猫总家的都有非常大的这个差距啊。但是他们家卖的可是比这两家，就是后来又出了好多货，都比他们家贵啊，甚至是一样。你比如这些，咱们再写一个小一点的看看。这一个，比如咱们转转圈看一下啊，反正也是相同的问题。你比如说像这个位置，大家能看出来吧？这块比较大，对吧？你这块漆到底是个怎么回事呢？对吧？然后你比如说像这些麻点，对吧？这些都是可以处理的，可以打磨的，对吧？像这些只能说你翻膜是有问题的，对吧？你如果做翻膜，膜都翻得不成，对吧？那我还不如买祖国版的，对不对？祖国版也有啊，祖国版几十块钱，对吧？60吧，我记得是。像克林，你比如这些，对吧？咱们就随便看看，就是这么多问题。所以就是说，KT 或者叫曼奇他们家的东西呢，反正个人是趟了几个雷啊，也不太建议大家买。当然，他们家还有插曲呢，比如说还是我前面也提到过，就是说。啊，全款预定他们家的 CPR 啊，17号啊，本来买了18号了，想凑个17，对吧？你甭管你质量怎么样，啊，对吧？我想凑一套，因为那个时候它还比较便宜，299。然后全款预定之后，然后后来出货的时候告诉我说是，就是告诉好多人说是什么要去抢补款，还在抢的啊。哎，你全款预定为什么说你还整出一体数限制？你这不搞笑吗？你就做就是了，对不对？哎。
他还把这个大家在群里边发发牢骚吧，其实都是礼貌的在说这个事情，没有人在那骂，没有人在那怼什么的，对吧？大家肯定是不满意了，对吧？那你就解释一下，对不对？你或者道个歉，真诚一下，大家也没什么。但是问题就在于，他把大家还全给，就是说把那些人都给踢了，哎，然后还把那个某音平台还全体禁言了。然后在我这儿呢，他也不跟我说，他先说你能不能退啊？我说我不能退，我说为什么要退？我说全款预定，对不对啊？他说有货啊，然后拖了我两天，最后我实在是忍不了，我说你到底有没有货啊？就说你别着急，我给你查呢。我说你也别查了，退货得了，对吧？因为你这个你对吧？你有的时候你是个态度问题，对不对？他们家你说这个质量非常次吧，态度也不怎么样啊。然后翻模竟然还翻出了一个体数限制，这玩意儿我也是醉了。所以就是说，综上所述吧，啊，就刚才跟大家也是简单分享了一下他的这些问题啊，这是他的产品的通病啊，在那个 CP 18号里边也是有这个问题的，所以就是不建议大家购买 KT 或者说是曼奇他们家的产品啊，因为他们家毕竟原来是做祖国的嘛，对不对啊？你说你再好，你能有多好？他们家号称有自己的工厂，对吧？这个有没有？这个咱不说啊，但是你东西你如果是自己的工厂，还做成这样 ，QC 还做成这样啊？因为他在那个某平台直播的时候啊，老是那个人在那还好像在工厂里在做 QC， 问题你如果你自己你一个老板做 QC 还 QC 成这样，那你还能好到哪儿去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给大家避避雷吧，既然本人趟雷了，大家能避就避吧。当然这个仅代表个人看法，因为每个人的接受程度是不一样的啊，所以您如果能接受了，您买也没毛病，对吧？那么今天这个简单分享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感谢大家收看啊，希望大家点赞、订阅、留言、分享啊，那咱们下期再见。